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咱来关心今仔日农业气象哦，几个重点提醒哦，大家头一个重点就是讲哦，这2天咱台湾受东北季风的这影响哦，这东北风的增强的这影响，所以天气变较无稳定。上主要就是讲伫咱沿方面，像咱北部个咱东北部地区哦，我们东北风的迎风面是较高落后，而且有局部地区哦会下大雨哦，这个雨势会比较大一点啊，所以咱伫咧北部个东北部的这观众朋友特别来注意，另外就是这温度爱特别注意哦，因为受这东北风的影响，东北风会甲北边较凉的这空气哦，带到咱台湾遮来哦，所以这温度会变较凉淡薄，所以提醒大家，伫透早啊个暗时的时阵哦，其实这天气是较凉的，而且那伫咱北部个咱东北部，咱中部地区嘛是共款咯，这日夜温差会真大，像咱中部地区吼，一个早上的时阵嘛是共款介凉哦，不过伫咧中昼的时阵，温度有两下过会使升到差不多30度、31度，所以提醒大家特别注意，这温度的变化嘛是共款足大的。另外就是讲，咱海面的风影嘛是介大，因为受到这东北季风的这东北风的影响哦，所以呢，在咱台湾周围海面上这个风浪会比较大一点，所以来特别来注意那么这个海上作业的船只要特别注意安全，在沿海附近哦工作作业的话，也要特别留意这个风浪是比较大一点。另外，今日要给大家提供的这农林渔牧小叮咛都是咧落花生的触叶病现状，其实落花生的触叶病哦，在这个季节啊，已经慢慢的可以看到，那它最主要的传染的途径就是像这样子的这个叶虫叶蝉类所以提醒大家可能要检查一下我们的这个植物园里面是不是有这个我们的农田里面是不是有叶蝉类在传播，像这样如果有的话，可能要记得适当的做一些防治的工作。另外就是这我们高雄的农改场预警我们这个农也要注意防范这个藻类的这个白粉病那像这样子的白粉病，其实是比较容易出现在像最近像这样的季节跟天气就是日夜温差比较大那个降雨逐渐的减少那么在这样子的情况之下，要特别注意就是我们的这个植株间的通风呢，要记得让它保持比较通风比较好的一个情况，才可以避免像这样子的藻类的白粉病。那么同时也可以适当的施予一些这个药剂那么当然这个药剂必须是在核可范围里面是这个我们规则内核可比较安全的这个药剂呢是可以使用的所以提醒大家，最近天气比较多变化呢，这个病虫害也要特别留意。另外在天气的部分呢，在天气的部分大家会使看到拜三的时阵，咱台湾主要是受到东北风在一波增强的这个影响所以在北部跟东北部呢会有局部的短暂阵雨，另外温度也会稍微的转凉。除此之外这个东北风增强可能会带来一些境外的污染物。不过如果下雨下的比较多的话，是有可能这个境外污染物不会太明显，因为污染物会被这个降雨给雨除掉。但是如果降雨比较没有那么多的话，就要特别留意这个空气品质的部分那么礼拜三的话，最主要是受到偏东北风的影响，所以北部跟东北部会有局部零星的短暂阵雨。但是到礼拜三的晚上的话呢，因为会有一波水汽逐渐接近我们台湾，所以要特别注意，可能这个降雨呢会有逐渐增加的趋势。中南部的话呢，要特别注意的是午后的热对流，所以咱中南部注意就是讲可能有这个西北风的这影响所以嘛是要特别注意，尤其是咱的山区可能较明显。虽然会使看到一个今仔日上主要较高落雨的所在，都是伫咱沿方面东北风北风的这沿方面，北部个咱东北部个咱东部地区，伫咧未来4天的话其实较高落雨的所在拢是差不多拢伫咱北部跟东北部跟咱的东部地区迎风面地区都是降雨几率比较偏高的地方，尤其是礼拜四的时阵，大家会使看到因为这方面南下这个水汽比较多的关系，所以可以看到降雨呢是有稍微的增加一点的这个趋势提醒大家特别注意未来4天其实天气无讲介稳定，包含咱中南部嘛要注意山区是较高这西北风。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农业气象那明仔载这个再会。